再来看新青安的政策，互房地产的市场是热扑扑。总统赖清德昨日接受电视的访问，佮再强调讲无限贷令哦。中央银行只是提醒银行讲，得爱注意贷款。今仔早起，中央银行甲银行哦，嘛来讨论针对头一届买厝的族群贷款的问题，要安怎来处理。 新青安政策是啥袂少头一届买厝的人来买，不过嘛引起国营银行不动产放款已经甲贷款的上紧绷。头一届买厝的人贷款也慢一卡步，不是排队等贷款，就是无地通贷款。这个一定会影响到我交屋，因为他跟我说最快也是要等到明年的时候。如果等到明年才交屋的话，那我可能会有一个违约的状况。根据金管会到7月底的统计。 全体银行不动产放款占总存款甲金融债平均的比率是26.61%，有国营银行占的比例是28%至29%，有北京占的比例是27%至28%，等于是比例占超过27%的银行都有13间。截至今年7月底，本行的房贷余额约为新台币4580亿元，较去年年底增加约490亿元，成长率为12%。 8月13日来看，已接近了警戒水位，目前是排队拨款当中，仍可以受理收件。针对市场传出限贷令，总统赖清德上电视节目专访的时阵表示，政府并无限贷令，只是真侪金融机构融资我要30%的上限。中央银行提醒银行都要注意。初二透早，中央银行请银行来开会，了解国营银行安怎处理放贷甲人客投诉。根据了解，中央银行甲金管会已经采取一致的做法。 请银行处理民众真情，客户申请贷款若核准有通过，当客户要交厝的时阵，袂当互因排队等拨款。可能会先是针对一些放款列出一些优先水位顺序，已经签约的就是要如期的来做这个放款。好，那第二个步骤可能才会去研商是不是要放宽72条对新青安的这一个乘坐的状况。这个总统赖清德话讲，政府并无限贷令，希望会当互头一届买厝的人，唔要烦恼贷款的问题，房市的买起有机会会当维持稳定的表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